胰岛素抵抗呢，就是我们是指就是胰岛素它促进葡萄糖的摄取和利用的这个生物功能呢下降了，那么从而呢反应性的分泌了更多的胰岛素，然后呢产生了一个体内的高胰岛素血症，来维持我们血糖的一个稳定，这种状态呢就称为一个胰岛素的抵抗。那么胰岛素的抵抗呢，它会导致代谢综合征的发生，使我们糖尿病的呢二型糖尿病的一个发生，它也是我们二型糖尿病的一个病理生理的主要的一个病理生理之一啊。那么因为患者如果一旦出现了胰岛素的抵抗，他为了保持血糖的平稳，他要分泌更多的胰岛素，那么胰岛素抵抗呢往往在我们糖尿病发生的早期，也就是我们还没有检测到糖尿病的时候，它就已经存在了。那么随着我们糖尿病的进展，它胰岛素抵抗呢是会越来越加重的，那么患者呢就会分泌更多的胰岛素。那么早期呢属于糖尿病的患者呢，他往往是肥胖的啊，他因为胰岛素的分泌过多，他会有一种饥饿感啊，他会拼命的去吃，所以也会导致肥胖，那么带来呢许许多多的危害，它也会加重我们动脉粥样硬化的一个发生和发展。